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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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句境界难得闻。三句境界难得闻。经无量句之劫。读诵受持亦如是，读诵受持亦如是。如说修行者更难，如说修行者更难。一切菩萨皆本，各位法师、各位同学，大家晚安。阿弥陀佛，请翻开戒本三十四页。我们上次讲到四十二条不行威则戒，那这个僧团啊，或是社会啊、国家团体啊，它要有一个赏罚公这个分明的一个机制啊。说应该要呵责，应该要制法，乃至要驱柄，这些都是呢《现金刚怒目》的教导众生的方向啊。所以不是只有爱的教育了啊，所以也是可以呢呵责的。那我们看这个无违犯，无违犯者，若了之，彼不可了之。不可与喜出出言，多生嫌恨，故应弃舍。那这个菩萨呢？那看到这个众生，我们要呵责他，要处罚他，是要教导他。结果这个人呢，他是不可了之的，根本不能够教，也不能够跟他说正确的话。他呢会出这个出恶的语言，会呢生嫌恨心。那这个就是到最后这个人没有办法教了，就是你怎么样处罚，怎么样呵责他，他还是嫌恨心，这时候就不处罚了，就要弃舍他了。你就像呢这个。僧团呢，不是有那个禅陀比丘吗？禅陀比丘呢，你处罚他，你要治他的罪，到最后呢，他也都不改过了，也不用这个做什么其他的处罚了，呵责了，就不理他了，所以这个也是一种末柄的方法。那这末柄方法不处罚他，其实就是他没有办法再增上了。所以第二，若冠带死，冠带死就是，或是呢有些是看呢时间场合再处罚，所以没有马上处罚他，要看时间时机呢，适当的时候要再处罚，所以暂时没有处罚，不是不处罚。第三，若观因此斗讼增进，那如果我们呢看到这样的呵责啦、处罚啦，会发生呢斗争了，或是呢分成两派啦，或是更加呢没有办法把这个烦恼降服，那我们就暂时呢还没有用这种方式第四，若观因此令生喧杂，令生破坏，这个一处罚大家意见不一样，喧杂就像以前呢，举他米国判罪轻或是判罪重，
那诸多比丘呢有不同的意见，结果就分裂成两部了。所以这个一处罚呢，或是一宣布呢，那这个大家意见呢非常的强烈呢，不同啊，就暂时不要呢处罚了啊。所以你看部派佛教呢，那时候呢因为戒律戒相的判罚处罚方式不同啊，它就分裂了啊，分裂成不同部派了。第五，知彼有情，不怀残取，成就真善门，利惭愧，积极环境，而不喝者乃至驱兵，皆无违犯。就是对方呢，这个友情啊，不怀残取，他没有残取情，他能够知错就改。你他是直心的，你只要一点他，一告诉他，他马上就后悔，就领悟了，很惭愧了，猛烈的惭愧，啊，他能够马上改过，所以你不用呢那么强烈的呵责他呢，你只要呢轻轻的点醒他呢，让他知道错误了，他就会改过了。那这样我们就没有用呢啊这个呵责处罚的太大的方法了。所以这里呢，我们要折服啊，要劝谏呢，那需要有这些技巧啊，有智慧啦，所以这个在戒律里面呢讲啊，你要举罪五德啊，这个你要智慧呢，善巧方便，而且要能够知道呢什么时候可以举罪，可以处罚，也是这个道理。因为你是以慈悲心啊，不是呢嗔恚心啊，这个你是呢要让他来改过的啊，不是要让他来受这个屈辱的。所以这个是呢，我们呢在以金刚怒目调伏众生、教导众生的时候呢，那当然呢还有一些呢需要智慧善巧的方面要注意的啊。好，再看第43条最后一条，不神力则色界，不神力则色界。这个菩萨如果他有神力有神通啊，所以这个前面不行威则界，这个也是要有智慧的。那这个是43条，是要有神通来折服他啊，要用神通来折服他，更特殊的方法了。那所以没有正神通的，那当然不会犯了，因为他不是专对你的。所以有禅定啊，有正果位的这些菩萨啊，那他呢应该可以分辨邪正的，来教导众生。那他可以用神通来教导众生的时候，不教导就违背这个戒律了啊。所以乃至圣人啊，所以我们看这条戒就知道呢，乃至圣人呢有神通的都有犯到这条戒的可能呢。那这个就是菩萨呢啊，这个要利益众生的资粮呢，必须要时常呢意念，否则他虽然是有神通啊的菩萨呢，他也会犯戒的啊。好，我们看戒相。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律，具足成就种种神通变现威力，于诸有情因恐怖者能恐怖之，因隐色者能隐色之，
必信思故，不现神通恐怖隐色，是民有犯有所违越，非然违犯。那这个菩萨呢，他有神通，他能够成就种种的神通。我们说有六神通啊，连外道都有五神通啊，啊，这个神足通啊，啊，神足通啊，天眼通、天耳通啊，啊，这些呢，乃至呢这些呢，啊，宿命通等等啊，啊，那所以他有办法啊，啊，变现这些神通啊，大变小啊，啊，穿墙入壁啊，或是有他心通啊等等。那我们就知道这个友情呢，应该要怎么样呢来教导他。所以有些友情呢，你应该用恐怖的，那你就用恐怖他，他不信因果啊。所以你看世尊啊，或是有些菩萨啊，他就变现了地狱的景象给他看，啊，让他看到真的是有地狱，会恐怖了，不敢了，违背因果，不敢再造恶了。因隐色者，能隐色之。那隐色之呢？那就是要接引这个众生啊，让他知道啊，啊，要断恶修善，要往善的。啊，这个呢隐色他，要接引他呢，到什么地方？这个在中国八大都师写这个菩提正道菩萨戒论，他讲啊，这个现神通呢要引摄他呢，引摄令众生呢安住在这个信戒闻舍会当中。也就是说我们现神通呢要引导众生信三宝，戒能够呢受戒，能够相信戒律因果，闻舍会啊，能够听闻正法，能够呢这个舍啊，能够布施啊，啊，能够有智慧，能够有正见的、啊。你说你现神通是目的啊，这边就讲出他的目的，目的恐怖，恐怖是让他断恶啊，隐色是让他生善，所以要。现神通是要让众生断恶生善呢，能够身心改变呐、啊，能够修福，能够呢开智慧，乃至能够正果了。这个菩萨呢，他才现神通了，而且不违背因果，没有机险的，啊，不违背因果。没有积险的，没有为利养名闻的。那下面这一句呢？必信思故，不现神通恐怖隐色，是民有犯有所违越，非然违犯。这句话必信思故、哦、有两种的说法。如果是放在前面这一句连着，这边我逗点，我没有。这边没有写清楚啊。如果他连着，比如说于诸有情，因恐怖者能恐怖之，因隐色者能隐色之，必信思故，这样句号。他如果放在前面啊，那这个必信思故呢，放在前面呢，意思是说要令他，要令众生。来必信思的缘故，这个众生呢要消信思，这个我们看这个菩萨戒本经就另外一版的翻译，你看这个戒本的第五十七页，看第五十七页，这句话呢解释上呢有不同哦。我们看戒本经看五十七页啊，不同版本的翻译，
第41条，菩萨戒本经呢，这昙摩谶尊者他翻译的呢，他是41轻嘛。然后最后一条，神力不设戒，若菩萨成就种种神力，因恐怖者而恐怖之，因隐接者而隐接之，欲令众生消信是故。这个如果把它放在前面，所以这里呢，到底是必信师是菩萨自己要必信师，还是众生呢、啊？这里有两个解释、啊。如果按照菩萨戒本经的意思呢，是要让众生消信师的缘故，这个众生呢，他作恶啊，不怕因果啊，他的知见不对啦、啊。啊，他作恶呢，他要呢贪财啊，贪利养啊，或是他呀那个要取这个名位啊，他很难销售这些信施的，他很难销售这些名位啦、啊、利养，所以菩萨要救助他呢，要现神通呢，让他呢舍弃这个知见，舍弃这个贪着这个利养，改邪归正，所以用神通呢让他恐怖。啊、哦，用神通呢来引接他，让他知道因果呢，来离开呢，啊、哦，这个烦恼嘛，三毒的烦恼，能够才有办法消信施，因为他要得到其他人的这个名闻利养，这个他是不能够消受的，他一定会堕入恶道的，所以菩萨要救这个众生，所以这个。这个呢，再翻回来看这个瑜伽菩萨戒呢，他翻译的是啊，必信师故。这必信师故呢，啊，这个如果第二种解释啊。你说你那个句号呢，你是放在因隐射者隐射之这样句号，这样句号的时候呢，必信师故不现神通恐怖隐射，那这样呢，必信师故呢就变成是菩萨自己了。第二种解释是菩萨自己为了要避免这个众生来布施供养他，他为了要啊，避机显人家呢，因为他有神通来布施供养他，要离开这个名闻利养，所以这个菩萨呢不想现神通，因为众生呢会啊认为他很厉害啊，就会来供养他，所以他就不现神通了。那这样呢啊，这是第二种解释。一般呢。我们都会用第二种解释啊，因为如果看《瑜伽菩萨戒》，我们就会直接讲这个是菩萨要必信师的缘故。但是我们如果看《菩萨戒本经》来看呢，其实不是菩萨要必信师，而是众生要令他。所以你如果是翻译的时候，因为他这个是直接翻译啊，所以你那个句号或是你这个逗号呢不一样了，说到底是哪一段呢？那个不同了。如果按照《菩萨戒本经》呢，他翻译的话是要令他必信师，令他消信师。所以这个版本呢、啊，或是翻译呢，有时候可能不同。那这两种解释呢，啊，这个都有北传的呢。大部分都是北传所有的翻译跟解释啊，太虚大师啦、啊、韩静清啊，啊，或是呢，或是那个续明老法师啦、啊，或是啊妙净老法师啊，这些都是解释呢。第二种都是指菩萨要必信师要啊，但是这个菩提正道菩萨介入中科八大师呢，他是直接讲说。这个是
这个是众生要必信施，是看到这些呢人呢，他不持戒，难消信施啊。所以我们要现神通来恐怖，要让他必受如是信施啊，不是菩萨要必信施，而是这个众生他没有能力消受这个信施，他犯戒了啦。啊，他要去作恶啦，他要违背因果啦，他要去得到这个名闻利养了。那菩萨呢，要救他，所以用神通呢，让他恐怖，让他呢离开这个呢恶业，啊，所以这个是不同的解释啊。啊，所以这个在《梵网戒本》。这个的书里面呢，他就有举例啊，他讲说啊，如佛图城啊，他能现他纸上能现吉凶事，无求利心啊，为利益众生者呢，这样不犯。所以也就是说呢，他是第二种解释，也就是说，这是这个菩萨他现神通。他现神通呢，他没有求利益 之心呢，他要利益众生，他没有求名闻利养啊。这佛图城呢，他度化这个国王啊，那这个他手指啊，或是他会呢知道这吉凶祸福啊，告诉呢这个国王啊，那所以这个。很多神通呢，灵异的事情呢，都不是为了要利益众生，都不是为了自己的名闻利养啊。那他如果是要避免了人家的信施呢，他就不现了，也是可以这样子解释的啊。好，那我们看这个律文呢，那这个。在经典上啊，常常有佛啦、阿罗汉啦，他会现神通。可是他现神通都不是为了要自己个人的利养名闻，而是为或是为了或是为了要改变因果，他不可以违背因果的。他都是要显现呢，譬如说他要显现呢。佛说法的三宝的不可思议，或是呢六道众生呢六道众生呢这个轮回的可怕，他现出这个轮回的可怕，让呢看到的人或是让这个众生呢自己呢悔过，他自己悔过呢去悟入呢应该要断恶修善或他用这个神通呢，让佛讲这个不可思议的境界的时候呢，众生呢听闻佛法以后呢，证入这个果地呀、啊，所以一定会引入这个七圣才、啊，一定会引入呢这个种种的信戒闻舍会这些呢五根五力啊，他一定会让众生呢得到这个身心的改变，不是乱现神通的。所以在这个《瑜伽师地论》里面呢，三十册呢，493页，他就讲啊，说诸佛菩萨神境皆智通，神境智通，比如他有神足通，他能够飞天走壁呀、那这个能办恶事，他有这些神通，他能够办理什么事呢？第一个是示现种种神通，引诸众生入佛圣教。入佛圣教就是要让众生呢开智慧。我们说是信戒闻舍会，要让他众生开智慧，你才示现神通，让他得到这个圣见。
他说我邪知邪见呢，不信因果呢，你现成都让他知道真的有轮回，有些人他 不相信有轮回果报，那就是现成都你的过去是你的未来世是怎么样，让他呢吓死了啊。第二，视现种种呢神通呢啊，施无量受苦的众生啊，为啊利益安乐，为诸品类呢能够得到利益安乐，也就是说他要让众生得到呢离苦得乐，这是福报。所以现神通是为了要开智慧，要得到福报，离苦得乐，改变他的身心。所以菩萨呢，他不会呢为了自己的利养名闻的。你如果现这个神通，没有引导众生入真实的三宝的境界啊，信戒闻舍会，或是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圣道分，或是得到了无生法忍，你现这个神通就是错了，或是是假的，不是真正的神通。错了跟假的这两个部分，错了，譬如说我们看宾陀鲁尊者，宾陀鲁尊者他现神通，他是真的神通，对不对？啊，有没有谁可以呢？把这个非常高的，他放一个这个婆罗门啊，放一个呢旃檀很好的钵，放在呢这个高杆上，很高的一根竹竿，大家都拿不到，就是比丘呢连看都不看。可是宾陀尊者现神通呢，一只手呢，哦，伸到很高的天空，把这个钵拿下来了。他现神通错了，为什么？没有引导众生入信戒闻舍会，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没有引导众生入这个正见正思维，断恶修善，没有。啊，非常厉害啊！这个阿罗汉很好，这个钵就送给你了。这婆罗门呢，依然故我，他只是在那边呢炫耀他的富贵而已。所以被佛呢处罚，宾陀鲁尊者被佛处罚，啊，不得入涅槃，要在阎浮提当中做浮天。他现神通错了，有些是假的。那什么是假的？就是你不能够让众生引射入佛门。所以我们看下面他有一些邪知邪见的，我们看下面那个开元，你看开元呢也可以知道那个有些是假的，有些是错的。看无违犯，无违犯者，第一个，若知此中诸有情类多着辟子，你说呢，你知道这些众生呢，他多着辟子，辟子就是他偏僻的执着。他反而看到你 有神通呢，啊，他会偏僻的执着。那一定是神通呢，有些人就想啊，一定是神通才有修行，没有神通就没有修行。啊，那你一定要这样才可以来得到供养啊！你要现个神通啊，我才布施。你要托钵乞食吗？那你现个神通，我才布施给你啊！啊，你没有现个神通，我为什么要布施给你呢？那这里呢？哦，这个菩萨来看这个众生呢，那这样他的知见是错的，你也没办法改变他，你就不现神通了。第二是恶外道诽谤贤圣。你说毁谤贤圣，这菩萨是贤圣，他现神通，结果呢外道说这也没有什么啊，我持咒啊，我持咒也会呢啊，也会呢这个飞天走壁啊。道家，你看道家啊，他有些道法他也会啊，这也没有什么啊，我们也会啊，我们也可以念念咒呢，我们也可以啊，这没有什么啊。他反而毁谤神通，以为咒术就是灵药，或是呢
他呢甚至呢骂这个骂这个呢这个这个呢圣者所以你看这个以前佛土城呢他来中土的时候，他为了要弘扬佛法，遇到这个石勒石虎啊，这恶劣的国王啊，他现神通啊，缸中呢现莲花啦、那很多呢让这个石勒石虎啊不要乱杀众生啊。可是他教导弟子呢，不可以现神通啊。那有些人他会毁谤的时候呢，这个不现神通啊，而且你看佛土城啊，他教导众生不可以现神通，而且重视戒律，提倡过午不食。佛土城啊，这个圣身呢、所以他这个人如果毁谤了圣身的时候，那你反而呢不用这样来现神通了。我们看这个金山佛火祭奠和尚啊，外道会毁谤圣者，所以这些人呢，他如果要现神通呢，他就不要让他毁谤的时候，他就专封卖傻，因为看起来这个人不像出家人啊，不像和尚啊。反正那个是呢，济公活佛呢，那个就是疯疯癫癫的了。他反而是守戒律，因为他不要让外道去毁谤。你要疫病吗？好，我吐口痰给你吃，吃下去了。哪有这样医的？你敢吃吗？你不敢吃吗？对啊，不敢吃就哈哈大笑了。你真的对三宝有信心的人，他吃下去一病就好了。他呢，这个吃石头，吃垃圾，说这个是药啊，你吃下去啊，你就好了。你敢吃石头吃垃圾吗？你不敢吃。所以他让呢，其他的外道呢不会去毁谤圣者，所以有些人他会用另外一种方式，或者他不现，他没有，你没有看到他有神通啊？没有，我哪有神通？你看广清老和尚我有吃就有通啊，没有吃都不通啊，有吃就有通，没吃都不会通啊。所以这些呢，他不现神通的。第三，成就邪见。如果我们现神通，他反而成就他的邪见，也就是他什么邪见？他就变成了因果不对了嘛，叫邪见了。他以为就神通就是对一的，一切都要用神通，连违背因果的事情他也讲，用神通就好了，这是邪见的。我们说邪见最大的就是他违背因果了，他反而贪求神通呢，他不用了这些呢善恶业报的道理来看这个世间，那你不可以现神通。提倡神通了，你比如说提婆达波呢，那或是呢，他追求这个神通了，违背这个因果了，这个神通是不能够了生死的，那这个不敌业力的。我们看这个世尊要救释迦祖，他只能告诫琉璃王而已。琉璃王要派兵攻打释迦祖呢，世尊呢坐在呢这个枯树下。琉璃王问说呢，世尊为什么不在有树荫的底下？世尊说啊，这个树荫不如祖国的荫，因为他要杀害这个呢迦毗罗卫国的这些人呢。这些呢是他的祖国啊，所以琉璃王暂时退掉了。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又来攻打的时候，世尊就不去了。结果目犍连呢去把这些释迦族的人都救起来，在钵中啊。
释迦族的人被杀害了以后呢，两三天他才去把这个钵呢打开，神通第一呢，看到钵中全部都是血水，他也没办法救释迦族的人。所以这个神通它是不抵业力的，所以有些邪见呢，就是说一定要有神通，一定要追求神通，它不再呢净化我们自己的恶业，啊，增长我们的善业，改过修善，以为只要有神通就可以改变一切，那是错误的，啊，或是呢，有些人认为说啊，有修行呢，那一定要有神通。没有神通就是没有修行，那也是邪见，那也是错误的。阿罗汉也不一定有神通啊，啊，这个呢，具解脱的阿罗汉或是会解脱的阿罗汉，他有禅定，有具解脱，他有神通。可是他如果是会解脱的阿罗汉，他没有禅定，他不一定有神通啊。可是他是圣人啊，你不能说他没有修行啊，啊，所以他说我成就邪见，他不现神通，我们就不犯了，无有违犯了。所以这个不可以用神通来鉴别啊，啊，但是你现神通是要有规矩的。所以我们讲那个历史上啊。这个梁武帝啊，梁武帝，你看呢啊，他对佛教很护持啊，他封这个啊他自己不吃肉呢啊，这个。这个我们说这个在看到这个菩萨戒律语的时候，他自己不吃肉，后来他就是呢希望所有出家人也不吃肉，所以后来他呢要受菩萨戒啊，设这个无遮大会，设无遮大会千真斋啊，他在受戒之前呢，梁武帝呢就贴示布告啊，他要来礼请这个四字导师，请这个出家众啊，请这些大师啊，告诫他四个字，送他四个字。这在千真斋里面，大家都呢没有人可以答出来，因为我到底要给皇帝哪四个字啊，这个四这个字是皇帝所喜欢的，而且是应他的机的，没有人敢回答啊！你不要说四个字是阿弥陀佛啊啊！那结果呢，大家就共推这个慧约大师，慧约法师，那时候大家尊称呢，他是非常有智慧的一个大修行人，说慧约法师，你要我们这么多人来参加应供，你应该要来替我们争口气啊。这慧约大师呢就上台啊，就告诉皇帝啊，说皇上需要哪四个字呢，他就写了，写四个字，愿皇成佛。哦，就是祈愿皇上能够成就佛道。这个梁武帝看到就非常欢喜，就拜他为师呢，求他受菩萨戒。那在受戒之前呢，要顶礼法师啊，他就关起门来，因为皇帝要顶礼和尚呢，这是在古代呢，这是常常有意见的啦。啊，到底是拜不拜佛啊？啊，我们前面讲过了啊，这个，我是王啊，我是人王啊，那佛是法王啊，我拜不拜呢？啊，
这个梁武帝呢，他就关起门来，他在受戒的时候呢，就礼拜了。他顶礼法师呢，礼拜这个受戒师呢，礼这个慧月大师呢，他就告诉他说：“你不要跟人家讲哦。”啊，这个慧月大师呢说：“点点头，好。”他就礼拜了。这时候呢，慧月大师呢，他就来令人家拿一个净瓶，啊，这放在桌上，他就化成呢五色的烟呐、啊，化成一阵五色的烟入到这个净瓶当中，然后又现出来，这慧大师就坐在这个净瓶现一个人呢，坐在一个净瓶上面，就像我们这个杯子们，他坐在这个杯子上面。不久呢，他要恢复原形，然后告诉梁武帝说：“请陛下不要告诉人家、哦。”这个皇帝呢，在顶礼三拜，心服口服。他以为他礼拜的人呢是普通的法师。所以这个就是这个为了要让众生呢啊知道佛法不可思议啊啊要呢恭敬三宝 啊所以这个来呢现神通啊，而且他不是为了名闻利养，因为他是啊要让皇帝呢知道呢佛法是不可思议的，而且要呢恭敬三宝的啊。所以这里呢啊这个我们看一下讲义，我们看一下讲义。三十二页，乙八第四十三。这条戒因我们一般众生呢、啊，都喜欢神通，连我们出家人也喜欢神通，有时候都去找那些鬼通的啦，啊啊。这个胡乱通的呢，去呢参访，学回来以后才知道都是错的。那我们要看戒律，我们说呢，戒律是第一关明辨邪正的一个法门呢、啊。我们看这一条戒呢，你应该要得出一个观念：什么时候可以现神通？什么时候如法不如法呢？不如法就犯戒了，犯戒了就是可疑，这不是神通，可能错了，或是根本是假的。那什么条件？第一个，必定是利益众生才现。我们前面讲过呢，他一定要令众生得到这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正道分、三十二道品，他要令他得到身心的改变。所以令生起净性，身心变化，断惑正果，这就包括三十七道品了，信戒闻舍会、八正道等等，他是要令他得到的。前面讲说令恐怖者恐怖之，令隐色者隐色之，这个目的是要干什么？要净心三宝啊，要能够呢知道呢因果业报的。如果他没有呢福祸果证之时，偏袒幻现感应，刻意要显露宣传，定通外道，那一定跟外道相通的。他只是在讲感应，只是在讲呢啊这些呢啊这个神通幻现。外道也有神通啊，其他宗教也有啊，啊道家的法术啦、啊，或是有些呢婆罗门呐、啊，啊有些咒术啊，也都有神通的、啊。有禅定的就有神通啊，
那不一定要有智慧啊，可以医病的，可以让你呢看到过去式的也有啊。你看呢，一般的民间的啊，这些呢观落音啊，啊这些等等的都有啦、啊。所以他那个有神通感应了，或是那些鬼通啊，养小鬼的啊，杠头啦、啊，这个些东南亚那些杠头的啊，蛊术啊，他也是相当也类似神通啊。可是那个就是讲感应而已啊，他根本呢啊，他就是跟你算命啊，或是跟你医个病啊，拿个钱啊，给你钱啊，或是讲感应啊，报名牌啦、啊，哦，要让你报名牌得到肉特奖的，这些都是假的。为什么？因为你的信戒闻舍会，你根本不会增长我们的智慧，不会呢增长我们呢断恶修善那个觉知啊！啊，你要求感应的，让你得到你的欲望啊，让我的病好了啊，让我呢得到钱财了，让我得到了富贵了，我的事业顺利了。这些都是欲界的众生欲望，让你得到欲望，这些都是假的神通，不是真的，就是一般的感应啊。求财求富啊，这些是欲界的啊，鬼道众生就可以满足你了，不是神通。所以这个条件呢，你一定要知道，看到这条戒律呢，啊，一定要知道这个条件，这个条件那个不是神通。你不可以追求这个，因为能够感应的呢，那多得很呐、啊，啊，你拜石头就有感应了，啊，乱拜一通的。第二，当时必无毁谤讥险的过失。我们看那个开元嘛，那个开元呢，它不可以产生一些僻执吗？就是呢。这众生不可以产生这些共高自大啦，或是谤他的邪见。这个开远就是你现神通以后呢，不可以让众生产生共高我慢啦，以为就只有神通是究竟的，或是毁谤人家。所以这个现神通你要看后面的时候呢，哎，如果他的弟子啊都是在讲神通的，共高我慢了 啊没有神通了就是呢不睡啊。你看这些玉云高啦、喜饶根灯啦、这些呢啊，以前是青海啦，现在还俗了，都在讲神通的啊，这些是错的，共高我慢，只有他是对的，都自称他是佛啦，现在什么如来禅啦，自称他是佛啦啊，他都可以感应的，可以让你医病的，这个你看这个戒律你就知道这是错的，这不对的。你如果来讥险，所以他引起讥险的时候，就说你看他，哎，奇怪，这个有问题啊。你问他，他反而很嗔恨，喝骂啊，戒律说不可以现神通的，他反而在骂你，你不懂戒律了。哎，戒律明明说不可以现神通的，宾头鲁尊者现神通就错了，他反而说啊，你们不懂啊。你们没有神通，所以你讥笑我们啊，那这个一定是假的，因为我们以戒律为师啊，戒律讲这样，他说不对，戒律讲有神通的不可以随便讲，否则跟大妄语是相似的，你有神通有正果，你乱讲是犯到大妄语的，结果你一到处讲，这是有问题的。你不要相信，这是犯戒的。你讲神通就犯戒了 啊！我是某某人再来啊，我是有神通啊，我是正果了、啊，这犯大妄语的、啊，我开悟了、啊。所以这个一定是假的，一定被人家讥险的，一定有过失的。犯戒的人，你怎么会有神通？所以我们呢都很喜欢神通，请大家一定要注意这条戒，你怎么样明辨正确跟？邪见呢是真的还是假的呢？你看这条戒还有大妄语戒，你就可以知道了你亲近的是对的还是错的、哦、好，我们休息一下，下课。